罗里社区办理送餐服务14档，照顾周边县公、罗里、四侧等3里的弱势长辈。不过，在这次的送餐服务队伍当中，会当看到4位少年学生加入，除了是送上餐点以外，也特别为长辈量体温、喷酒精、送水烟，并宣导防疫要点。367，这种把你这口罩就是要互你挂。对。这边买东西比较不方便，而且独居老人可能走路也比较没有办法走这么远，所以呢就帮大家包一些物资，然后送过来。其实我是住这附近的，但是我比较没有注意到有这些活动，所以我能参加这个暑期工读，其实另外的看到我家乡的另外一个面貌。这边算是地处原台南市比较偏乡的地方，然后就是我们这些受了国家那么多资源挹注的大专生，就是能够有这个机会来回馈社会，就是也让我们得到一些正向的成长，同时也能够对社会有更大的帮助。透过今天的机会，亲自送这些物资，然后来关心一下这些独居长辈们，我觉得是对我来说是很特别的。在这次发送的物资当中，除了有餐点以外，还当看到真侪罐头饼。秘书长蔡登庆表示，这拢是结合各界的爱心赞助所来。很多慈善机构跟个人捐赠了很多物资，还有作为这些独居长辈他们的防疫食材。所以呢，我们利用今天请我们的防疫志工小朋友呢一起出来赠送这些物资。那赠送物资的有陈永庆先生捐赠这个花生牛奶啦、八宝粥啦。那台中东区的林佳莹小姐他们团队有捐赠的饼干、泡面、面条、白米。那我们都在这一次呢来发放。那我们特别发放的牙膏跟肥皂来让他们做，跟口罩呢是让他们做防疫袋，还有勤洗手，有一些肥皂可以洗手。秘书长蔡登庆表示，罗里社区资源十分的贫困，这次结合各界捐赠的物资，用来照顾这群弱势长辈，让长辈会当更加安心。所以，爱特别感谢善心人士陈永庆先生、林家芬小姐以及海军陆战队、分家兰联盟等团体的帮忙。同时，嘛要感谢这4位学生的奉献和服务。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。